环球拳王争霸赛郑州站，65公斤世界金腰带挑战资格赛火爆开战，一次智慧和毅力的全面考验。刘晓明、蒙古东、楚经赞、卡里姆本诺利，谁能在4人战中2战全胜，杀出重围，最终获得向金腰带得主王鹏飞发起挑战的无限荣光？武林风环球拳王争霸赛郑州站正在播出。有请 WLF 武林风主持人关峰。大家晚上好，晚上好。展现中国力量，弘扬民族精神，传播中华文化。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这里是河南广播电视台8号演播厅，河南广播电视台武林风环球拳王争霸赛的比赛现场，欢迎大家的光临。65公斤级世界金腰带挑战资格赛的半决赛的首场比赛当中啊，大家知道65公斤级的世界金腰带现在呢在我们的大飞王鹏飞手里，那通过我们这样的一个资格挑战赛，那最终谁能够获得这样一个挑战资格，我们共同来期待。那首场半决赛蓝方选手啊，在韩国啊有着 KO 之王的美誉，也是2018年韩国泰拳67和71两个级别的双料冠军。我们掌声有请来自韩国的楚经赞。这不，我们武林风擂台上的颜值担当，但是我们不能因此就忽略了他全面的技术和精准的拳法。来，我们掌声有请中国响雷神剑刘晓明。现在开始。No hand, no elbow, knee, one, no clinch, no sit up. OK, 来吧。2019年6月29号，由河南卫视重金打造的《王者盛宴》2019武林风搏击世界杯擂鼓开战，战火重燃。16位来自世界顶级赛事组织的王牌选手逐鹿中原，在武林风的擂台上采用小组循环赛，注意捉对厮杀，历经半年的残酷鏖战，最终争夺象征搏击界最高荣誉的总冠军奖杯。赛事升级，精彩升级，2018搏击世界杯总冠军帕奇特农再度出征，中国67公斤级领军人物集结完毕，全力狙击。
这是一场属于全球顶尖搏击赛事组织的行业标杆，这是一场令全世界亿万拳迷热血沸腾的饕餮盛宴。2019武林风搏击世界杯，6月29号，河南卫视武林风现场直播，让我们以功夫的名义见证王者诞生。No hand, no elbow, knee, one, no clinch, 都知道 ，OK， 来吧。好，观众朋友大家好，我们现在为您呈现的是武林风环球拳王争霸赛郑州站的比赛。我们今天的解说嘉宾是资深赛事评论员蔡志贤先生。大家好，我是蔡志贤。啊，我们现在大家看到的这是 WLF 漂亮，这是刘翔宁的一记拳。啊，这个对方是20岁的泰拳选手，刚出腿的瞬间呢，被刘翔宁给抓到了。这是刘翔宁在赛前做的一个战术，太漂亮的后手拳。也太快了，也太突然了，把这个韩国小鲜肉吓倒了。对，这是我们65公斤级世界金腰带挑战资格赛的第一场半决赛。现在已经完全进入这个刘翔宁的节奏当中，刘翔宁就是后手拳的迎击特别的准。幸好这个我们的韩国选手他恢复的也蛮快的。对。好，我们再多介绍一下这一位韩国选手。目前是在他们韩国 MAS FC 的65公斤级排名第一，第一次到国内来比赛。他们整个拳馆是隶属于韩国的泰拳协会，所以未来哦，刚刚那韩国人也打了一个迎击，打蛮准的，打到我们的刘翔明的下巴。这两个人的节奏比较快，所以说就没有让我们有这个空档来有机会啊。两个快拳。刘翔宁的拳更准更重一点。对，刘翔宁说他之前和韩国的选手有过交手，他觉得韩国选手的特点是比较粘人。对，所以看来在第一局我们就发现他抓住这个特点之后，他就不给对手机会去粘他，是就节奏放得比较快。好，刚刚这个我们的韩国选手想用孤颈来限制住刘翔宁的攻击。好，再话说这个韩国这个20岁的小鲜肉，去年底到日本去打了 Super Boxing 8人赛，第一轮呢就被日本冠军海人给 KO 掉了，所以其实呢他的一个抗击打能力是还没有完全恢复过来的，我们刘翔宁可以好好的利用一下。那刘翔宁在泰国站呢对上泰国选手阿里颂，也是用接腿摔限制对方的腿法，然后拿下精彩的 KO 胜。今天这场比赛呢，刘翔宁很有机会再拿下一个 KO 胜。看这趋势有点像。是。现在是用刘翔宁是用他的一个万兔的迎击，万兔的迎击会比单发的迎击来得好一点。好，还有10秒。好，现在蓝方。楚金仔用腿法来做试探。好，第一回合的比赛结束了，就是让我们看的，看来刘翔宁是做了充分的准备的，因为这个金腰带挑战资格赛的话，打完半决赛进入到决赛的话还有一场，所以看这个感觉他想在第一局结束，可是很遗憾哈，第一局还没有结束掉比赛。而且他现在拳法特别的加强，由这个他们的教练赵慧哲还有场边吉祥啊，都是现在拳法越来越好，好重的一拳。我们看一下回放，非常准啊。这是个万兔的迎击。好，第二回合开始。又是一个迎击。现在的对腿法的拳法迎击就是刘翔宁的一个看家本领。上次他对上卡兹别克是利用到第4回合对方体力下滑的时候，起腿瞬间给了一个万兔的迎击，击倒了对手。那在讲到
到这个迎击，就是刘晓明的万兔迎击，一次出两拳会比单用后手拳来得好一点，因为呢前手开路的话呢，会让后手更容易打穿对手的防御。这是各位观众可以多多练习的。好，我们现在看到的这是今天的第一场半决赛哈，金腰带挑战资格赛的第一场半决赛。目前大家知道65公斤级的世界金腰带在王鹏飞的手中，是按照我们的赛制规则拿到之后，他要接受这个其他选手的挑战。是。那获得这个挑战资格的话，就是要参加我们的这个挑战资格赛。啊，现在在看到刘晓明的拳法的表演赛。因为刘晓明除了万兔之外呢，他也有从相反顺序的先出后手再出前手的一个组合，而且是先出后手再出前手的一个干打，用这样的一个变化让对手会猝不及防。那这个第二回合其实双方都还没有做西法，虽然这个泰国这个韩国人是打泰拳的，但是呢今天西法都还没做出来。对，那我感觉在第二回合韩国这位楚金仔要慢慢用他擅长的泰拳来跟我们刘晓明对决。开了他吧。第一局虽然节奏比较快，但其实也是两位的一个试探哈。是。我们看在第二局的时候其实节奏慢慢的缓了下来一点。对。所以双方也在找寻一些不同方法来试探对方，来进攻对方。对。好，刘晓明的中扫。刘晓明的中扫，他的弧度非常的小。那现在蓝方楚金仔他的手有点掉下来了，要小心一点。刚讲完又被我们刘晓明打到一拳了。哇！好，这一次呢，刘晓明就是加强他的迎击这一招啊，所以呢，看起来这一招真的是蛮管用的。对。那刘晓明的拳是不管在任何距离呢，他都能够打到对方，能够很顺利的发力，这是他的一个特长。然后刘晓明的时间跟距离控制得非常好，不管是迎击啊，或是防守反击。好，还有最后的几秒钟。哎，又有了，这抓对手空档，那抓得太好了。好，看一下回放。先上钩。打得非常准。一接一波，再一个摆拳。哇，看着都好准了。对。哇，第三回合了。是。那原来这个蓝方楚金仔他的地砍踢是非常毒的，但是今天不太敢踢了。对。一踢呢，刘晓明的拳就到了。那刘晓明的拳呢，跟热导弹一样，不管你怎么躲，在什么距离，我都打得到。你都逃不过。是，尤其透过慢放可以看到，哦，好准啊！哦，哇！那不过这个蓝方选手也是蛮顽强的，在第一回合被强毒之后呢，立刻把整个阵脚给稳定下来。对他恢复的还是挺快的。是。有点期待他。好。中扫不错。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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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现在我们的韩国选手用泰式的节奏跟刘晓明打，其实是会比较吃亏一点的。啊，这个是为什么？因为这个节奏太慢了，而且太单调了。啊，但是呢，他最刚开始接受就是泰拳的训练，所以他又回到他这个原始的一个习惯动作去了。他可能觉得用这个节奏的话他自己更顺一些，是因为毕竟第一局的那个节奏快了之后 对他也不是很有利。他刚出道的时候只有腿没有拳，那后来呢，因为韩国拳击也不错，所以多练了一些拳法啊，才让他有现在是比较好的表现。好，你看这个刘晓明用前手去拍掉对手的拳，我们可以再观察一下，刘晓明的前手是很活的。好，接。哦，漂亮，可以拍到对手的拳，也可以接对手的腿，这是刘晓明前手的一个绝活，双方在前手的互拍，互相拍对方的拳，这是在拳击常用的一些技巧。
哦，漂亮，又是一个一分。打了，打了，哦，这个后劲真强。又是一个万度的迎击，这个，对，然后这个是迟疑了一点，然后对手倒下去了，有点晕，哎，站不住，哦，对，倒了，哦，这拳太重了，是，漂亮，有机会，有机会，一个正蹬，这个韩国选手今天真的是，他很顽强，是，好，再打迎击。啊，开始泰式的箍颈了，啊，有第二次的警告了。对，啊，刘晓明的后手拳再往内缩一点，再准一点。扣分是吧？是吗？是要扣分了。箍颈。好，还有十秒。躲过了，应该 saving by bell。就是被林声可给救了，不然就是会被 KO 了。好，那再恭喜刘晓明以这个在第一局跟第三局，这个结局就没有悬念了。是第一跟第三分别击倒一次。对，好，看一下回放。好，下一个迎击，哎哎哎呦，倒了，就迟疑了一会儿。是，后劲。一号裁判，30-24。二号裁判，30-24。三号裁判，30-24。比赛结果，红方胜。Winner！ 祝贺刘晓明进入挑战资格赛的决赛。好，在随后举行的决赛当中，我们看一看刘晓明将和另外一场半决赛的哪一位胜者碰面。湘江两岸举子周涛，流火七月，烽烟再起。中国队长傅高峰，小哪吒金鹰，中国吉祥领军中国勇士，日本、比利时、荷兰等七国精英强势来袭。武林风环球拳王争霸赛长沙站，2019年7月6号。长沙民政学院大运馆震撼开擂，咨询热线18075163381。我要特别的说一说中日七对七的战火重燃啊，也就是7月21号，武林风再次组队走进日本东京。那一年前的七对七的大战，可能很多观众朋友们印象非常的深刻。那中方战队铩羽而归啊！一年之后，武林风邀您一起走进东京，为武林风军团现场助威。即日起，大家在武林风公众号的武林商城中在线预约，您就有机会可以参加武林风东京助威团，与武林风七勇士并肩作战啊，这是难得的一个好机会，也是首次啊，请大家不要错过。好，观众朋友，这里是河南广播电视台8号演播厅，由国脉凤香、荣耀神州、西凤酒珍藏版独家冠名的河南卫视 WL 武林风环球拳王争霸赛的比赛现场。好，接下来我们要进入到65公斤级世界金腰带挑战赛资格赛半决赛的第二场比赛当中，即将登场的南方选手啊，10岁的时候就踏上了习武之路，职业生涯夺得了 It's Showtime WKN ISKA 多个世界冠军头衔啊，一位成名已久的世界名将。来，我们掌声有请来自法国的卡里姆·本诺提。
搏击俱乐部同样是年少成名，在这个武林风的擂台之上总是能以冷静的状态来捕捉战机啊！现在人气是直线上升，掌声有请中国蒙古洞。84 cinemas to all the film and 84 cinemas to launch 25 years till the 4 win 2 lose 2 KO from China I give you Mong Kong场上裁判杨继伟，比赛现在开始。No elbow, no clinch, no takedown. OK, full arm, back. 现在大家看到的是金腰带挑战资格赛的第二场半决赛，红方选手来自陕西问心搏击的蒙国东，蓝方选手来自法国的卡里姆本诺利。这场比赛获胜的选手将和刘甲明一起进入到决赛，来争夺金腰带挑战的资格。是，好，刚看到我们的卡里姆跟他弟弟都是泰拳冠军，10岁开始练拳，然后17岁转职业赛。从2006年他们开始到泰国练，每一次去跟逛街一样，每一趟都换不同的泰拳馆来训练，所以吸收了非常多的技术。哦，这个蒙古洞，不管对手就来一个伸长手臂一个干打，相当的凶悍。蒙古洞他手上之后呢，他的拳就开始发威了。那话说呢，我们这个卡里姆他外号呢是外科医生，但是呢他跟他的偶像那个乔治另外一个医生啊，精准度是差一点，不过呢我们这个卡里姆他的进攻的手段非常的多，尤其他接腿后的攻击，刚刚我们的蒙国东已经被接了2次腿了，要注意一下。好，这是双架型的选手，你看那个卡里姆又开始换成正架了。平常呢卡里姆是右手写字，但是场上他会用反架来诱惑你，现在要反架了。那蒙古东现在是反架。那话说蒙古东一个八卦，他过年打完比赛之后呢就吃到80公斤，然后一路很辛苦的降下来，降到65公斤，这就是这个运动员的宿命啊，到比赛之前呢你就一定要给他降下来。对，这也是考验一个运动员的毅力。是，好，减完肥之后的蒙古东看起来帅多了，就难以想象他到80公斤是一个什么样。是的，他没有给我看照片，但是想象中应该是一颗球吧。对，因为运动员的食量比较大啊，当你放松之后呢训练量变小之后就很容易变胖，消耗小了之后体重肯定会上升的很快，跟这个吹气球一样。蔡老师对蒙国东的印象如何？因为他在武林风的几场比赛我的感觉是没有看到他真正的一个爆发。他的拳非常好，而且他也能打纯泰，打纯泰还赢过这个加拉农的高手，而且呢他也打缠麻是很硬的，他用这个中扫踢就把这个一个意大利的一个老将给 KO 掉了，非常厉害。你看这个，这个蒙古东今天后手拳好漂亮啊，这个打完之后立刻拉回来，我最喜欢这种动作，干净利落。有一个打完拉弓的动作，但卡里姆的防守很严密。是，台下的是他的教练王万本。好，还有10秒，我们后续可以再观察一下蒙古东的后手拳啊，打得非常漂亮，一个组合拳进去，有机会到。然后蒙国东呢，他的拳真的是，尤其他的后手把反架打完再拉回来，这个动作太漂亮了。你喜欢这个动作？对对对，非常标准、非常规范的一个拳击的打法。所以很期待着接下来的第2局和第3局是会是一个什么样的结果？哇，直接往对手肋骨敲下去了。
那相较之下呢，他的一个法国运动员的拳还没有王蒙国东细腻哦，但是打得也蛮准的。进行到第二回合，好，蒙国东开始高扫，漂亮，小短拳哦。蒙古东前手的小短拳就是为了他的后手重拳开路了，漂亮！哎，哇，这个三百六太漂亮了，以前还很少看蒙古东用这一招，今天是发力了，对，这对他来讲也是一个机会，对，是这个金腰带挑战资格赛的一个比赛，是的。那我们再介绍一下这个法国选手，其实法国选手他有低扫踢、重拳、飞膝、接腿摔都是他的一个发力的进攻的武器。哦，现在韩国法国选手开始发力了，现在还没有看到刚刚你讲的他的这些比较强的一些飞膝还没出来。然后其实呢，过去卡里姆很喜欢戏耍对手，用一些假动作啊，或把手放下来。但因为今天蒙国东太强了，他不敢戏耍蒙国东。对。哦，一戏耍就会被蒙国东揍了。那2015年的卡里姆在日本对上普布红松，第一回合就被普布红松的一个飞膝，对，就是这个飞膝有机会。卡里姆被在2015年就被对手这个日本人的飞膝给 TKO 了。所以用飞膝来对付我们的卡里姆是一个有效的策略。蒙国东刚刚用了一次，还没成功，可以再来一次。到角落，看蒙国东的表演了。多打出来，盯紧了，盯紧了。压进去。其实蒙国东也担心对手有困兽之斗。哎，西奇，这个组合漂亮。哎，今天这卡里姆发挥的真的不怎么样。对，看着，没关系，盯紧了。盯紧了，逼紧。不过卡里姆看起来是有保留一点实力啊，看他葫芦里卖什么膏药。好，现在从卡里姆的鼻子上看出蒙国东的一些打击效果了。哎，漂亮漂亮。啊，蒙国东这个防守反击太漂亮了。然后来到了这个练习生角，整个局面前两回合都被蒙古东掌控了。蒙古东今天打得非常的冷静，也难怪，因为他打过纯泰，打过缠麻，所以再硬的对手他都遇过了，对，所以可能这个法国名将卡里姆对他来说算是刚好一盘小菜而已。还有十秒，是好，时间快到了 OK， 很冷静，但是呢我们也期待着、哦、360漂亮，也期待着卡里姆到最后能憋出个什么大招来啊。是这个非常有名气的泰拳冠军卡里姆还没有发出大招，和刘晓明来争夺对决金腰带挑战的资格赛，是会相当的精彩。那今天为什么蒙国东这么强呢？因为连伦皮尼的冠军都被我们蒙国东给击倒过啊，所以这个法国的泰拳冠军对蒙国东来说不具太大的威胁性。不过你看蒙国东打得非常的凶猛，对。刚刚我们的蓝方一个小短拳，哦，这蒙国东因为他报价也非常的好，今天这个法国泰拳冠军真的有点畏战啊，比较手多于攻，对，比较不太敢出动作，因为他很担心这个蒙国东的进攻。到了第三回合他还不动作，就因为蒙国东的进攻太强势了，对，他的主动性很强，所以以至于卡里姆不敢轻易的出招，就是防守防的比较严密。小心了，到了边角，对。这个是他的教练吗？刚刚镜头里出现的。他的教练还没来，他的教练是一个奈及利亚的，这个目前是他的一个算助手。哦、然后他的弟弟呢，在日本打比赛也没办法来。
好，看起来蒙国东拿下这场比赛应该非常有机会。如果不出什么意外的话，就一切尽在掌握之中了。是，接下来就要看蒙国东怎么跟刘晓明来对决了。两个人都是拳法的高手。哎，哇，哎呦，要注意一下啊，蒙国东开始体力稍稍下滑，要调整一下。越是这个时候越不能掉以轻心。对，把手拿高，今天对方是以拳法的进攻为主，所以要把手拿高。再调整一下呼吸。现在我们的卡里姆要做最后的挣扎了，接下来看看卡里姆的挣扎有没有用。换了一个架，做一个摇闪，但是呢还是被蒙古东给打进去了。他的换架呀、啊、对蒙古东丝毫没有影响，是好像你换不换都这个样子。对，又开始换架了。好，两个人换了一拳。哇，蒙古东这个顶下来，后还有十秒，最后会被有人倒下呢。好，时间到，就来看看谁要来面对刘晓明。刘晓明，30-27，二号裁判29-28，三号裁判29-28，比赛结果红方胜。祝贺蒙国东，也感谢卡里姆、本努利。2019年6月29号，由河南卫视重金打造的王者盛宴，2019武林风搏击世界杯擂鼓开战，战火重燃。16位来自世界顶级赛事组织的王牌选手逐鹿中原，在武林风的擂台上采用小组循环赛，注意捉对厮杀。历经半年的残酷鏖战，最终争夺象征搏击界最高荣誉的总冠军奖杯。赛事升级，精彩升级，2018搏击世界杯总冠军帕奇特农再度出征，中国67公斤级领军人物集结完毕，全力狙击。这是一场属于全球顶尖搏击赛事组织的行业标杆，这是一场令全世界亿万拳迷热血沸腾的饕餮盛宴。2019武林风搏击世界杯6月29号河南卫视武林风现场直播，让我们以功夫的名义见证王者诞生。哎，我要特别的说一说中日7对7的战火重燃啊，也就是7月21号武林风再次组队走进日本东京。那一年前的7对7的大战，可能很多观众朋友们印象非常的深刻，那中方战队铩羽而归啊。一年之后，武林风邀您一起走进东京，为武林风军团现场助威。即日起，大家在武林风公众号的武林商城中在线预约，您就有机会可以参加武林风东京助威团，与武林风7勇士并肩作战啊，这是难得的一个好机会，也是首次啊，请大家不要错过。湘江两岸举子洲头，流火7月，烽烟再起。中国队长傅高峰、小哪吒金鹰、中国吉祥领军中国勇士，日本、比利时、荷兰等7国精英强势来袭。武林风环球拳王争霸赛长沙站，2019年7月6号，长沙民政学院大运馆震撼开擂。咨询热线18075163381。
好，观众朋友，这里是河南广播电视台八号演播厅，由国脉凤香、荣耀神州、西凤酒珍藏版独家冠名的河南卫视 WL50 环球拳王争霸赛的比赛现场。那接下来为您呈现的是一场60公斤级的超级战，即将登场的蓝方选手今年28岁，身高是1米75，战绩不俗，53胜13负。我们掌声有请来自伊朗的贾瓦德。本栏目由乃思集团赞助播出。中国商务宴请生日聚会高端饮品典范，冰点活力度零度果酒，无酒精更养生，全国统一零售价，每瓶1999元。崇德尚武励志重文感谢江苏宿迁市飞龙文武学校。Now supervised for 60 kilos. Introducing first, fighting out of the corner, weighing at 60 kilos, 175 centimeters tall, male, and 82 centimeters long.28 years old, 53 wins, 30 losses, from Iran. Here is Gerard. 红方选手来自星辉搏击俱乐部，他拥有一个非常可爱的绰号啊，名字叫做平头哥。可能很多朋友知道这个平头哥特指的一种动物叫做蜜獾，这个可爱的名字背后呢，浑身上下却燃烧着好战的因子。我们掌声有请平头哥李元坤。中国商务宴请生日聚会高端饮品典范，冰点活力度零。心灵比赛现在开始。您现在看到的这是一场60公斤级的超级战，我们今天的解说嘉宾资深赛事评论员蔡志贤先生。大家好，我是蔡志贤。这场比赛的红方选手李元坤来自星辉搏击，蓝方选手是来自伊朗的贾瓦德。是李元坤是第二次来打武林风，对，所以对于我们的全民朋友来讲哈，他可能就是大家印象当中他还是个新人，是，所以蔡老师要给大家介绍一下李元坤他到底有一个什么样的特点。他是河南周口人，目前在这个星辉搏击俱乐部，就是小胖魏宁辉的旗下，目前小胖也是在我们的这个擂台的红角这边。他跟小胖自己预告了4月27号呢，在武林风的珠海站呢，魏宁辉会出现在我们的比赛里面。我们再回到场上来，话说这个贾瓦德是伊朗国家队队员，目前呢也待在河南的俱乐部里面，在河南的。对对对，我记得他和杨明有过交手，交手过两次，在武林风打过一次，相差一个月，互有胜负。一次是这个去年八月先用泰拳规则来对决，杨明获胜。那在武林风呢，用武林风规则对阵是9月那一场比赛呢，是这个贾瓦德获胜。那贾瓦德呢，就是擅长腿法啊，他需要距离。那现在呢，我们的李元坤就是想贴近他，可是呢，我们的贾瓦德一贴近之后，他就会抱你了。好，又要抱你了，哎，一抱我摔你，太漂亮了，你再抱吧。
然后在第一回合我们的蓝方贾瓦的已经用了两次的转身后蹬啊，但是都被我们的李文坤的手肘给挡下来了。李元坤要注意一下，他转身后摆拳的角度还不太对，哎，小心！这个贾瓦德太擅长腿法了，要特别注意他的腿。所以李元坤也不要去给他这个特别适合于腿法的距离。是，但是呢，对手就是很能够拉开距离，而且还有膝，这个贾瓦德有膝，所以你贴近之后呢，也是很痛苦的。这两位在身高上的差距并不大，可是臂展上差距有些大。李元坤的臂展是169，而贾瓦德的臂展是182，一看就是那个手臂是挺长的。所以他能够把距离拉开，不管是用他的手或他的脚，都能够把距离拉开。所以你看，李元坤要打进去都要先挨到好几拳，我吃了好几脚。小心！哎，这个连续好。连续的变招太漂亮了，急中生智。我们大家可以从慢放看到我们的李元坤这一记变招，还是挺精彩的第一局哈。虽然说在这个身高臂展上李元坤有那么一点点的劣势，但是他不怕，对，我就敢出招敢打。但是其实双方都会觉得哦，这个就能上脸了，都觉得对手很难缠，因为在开赛之前呢，双方都用眼神来瞪对方，想说吃掉对方，结果呢都吃不掉对方，先来个眼神战。是接腿漂亮，在抗摔，但是呢还是逃不过我们李元坤的一个大摔。喂，在变招。河南卫视淘宝官方商城上线了，看武林风，打开手机淘宝搜索56，参与红蓝阵营的竞猜就有机会抽最高9999元的现金红包，帮你清空购物车，更多商城品质好货等你来选。好，第二回合的比赛，是看第二回合我们的李元坤怎么去拿到他自己想要的距离，尤其是这个小胖擅长的干打，目前我们的李元坤还没办法发挥，因为还没近身了就挨打了。哦，注意一下，打得有点急，真是不太好近身。是，第二局开始节奏是快了起来，不过稍稍有一些乱。对，我们再回忆一下，李元坤在我们的武林风的第一场比赛对上的是顺眼搏击的田耀宗，那用就赏了两对手两个读秒，所以其实我们的李元坤要稍微冷静一下。哎，不错，进身了，但是呢有被打到后脑的嫌疑。看得出来，这个贾瓦德真的是很难缠了。对，他跟你打近距离的，他也行。在贾瓦德跟历来跟中方的选手交手啊，只有遇到这个王文峰，吃了亏，王文峰的拳法还不错，以重击差点击到了贾瓦德。那其实呢，李元坤擅长的就是他的拳法，可是今天的拳法没办法发挥出来。对。那在过去呢，李元坤也会遇到这个状况，他就是拳加个地砍踢，然后对手撑不住之后就是用抱他，然后限制他的进攻。所以今天李元坤也要想办法破坏这个贾瓦德的进攻或是防守。李元坤好不容易打到他的距离，但是呢没什么太大的动作。对，就是进去之后不知道要做什么。是，那看起来这个贾瓦德的拳非常的准，对，很冷静，而且贾瓦德有臂展优势，而且透过上半身往前延展增加他的攻击距离，等到李元坤要打进来的时候他立刻往后仰就打不到了。对，这是个拳击常用的技巧。双手估计兴奋一点啊，兴奋一点，杨坤放手松慢起来，兴奋一点，对，没事啊，跳进去，后手拿好，前手点着打后摆。所以呢我们的李元坤要多加点摇前手点着对方的拳。对，不要一味的，你看他往进走，往进走，杨坤往进走，打后摆拳。哦，对，两个摆拳啊，两个摆拳。你看到小胖魏宁辉那个焦急的表情，你看腿也是空的。是，
目前首先要对于这个拳击的状态拿出来啊，后手拿好，拼拳的时候手拿好啊，放松一下，别硬，不要打这些动作。就被点到了，就很轻松的一个击拳。发音，发音。拿下答案。对，是的。河南卫视淘宝官方商城上线了，看武林风，打开手机淘宝搜索五个六，参与红蓝阵营的竞猜就有机会抽最高9999元的现金红包，帮你清空购物车，更多商城品质好货等你来选。这一次李元坤的备战是由国内比较知名的泰国教练这个嘟嘟跟阿密来训练的，然后加强要求他加强步伐跟这个压制能力。好，第三回合总算有点压制能力了。好，看到压制能力了，还可以。刚讲到他的压制，是因为前两回合呢是贾瓦德占了优势。哦，耍一下。是，他说肚子不怕打。对，因为对手的拳其实不是很重，你就往前压。那魏宁辉的干打还没出来，你要把你师傅的绝活拿出来用啊。对，今年我们李元坤刚刚用这个连续的干打在第一回合 TKO 对手啊，所以今天呢赶快把这个他的左手的感觉找回来。今天李元坤的左手感觉还没找回来。对，好，在近身的时候呢，我们的李元坤稍微消极了一点点，可以多做一点动作。好，又是被这个直拳给限制距离的。那你看我们的贾瓦德直拳限制你距离，你进来之后呢，我就一个西吉再换个位置，再把你丢到另外一边去。那李元坤他面对这种情况，他应该怎么样做？我觉得他不应该再一味的还在往前进，是往两边走。那第一个当然还是要去破坏对手的直拳，因为对手直拳你都没破坏掉。好，现在近身，好，李元坤有机会，但是呢他没办法专心打拳，因为对手近身有袭击，他打了会有点怕，不敢打太多拳。你看那拳不太敢出，因为手臂要在那边等膝盖。糟糕，再这样下去连第三回合都守不住了。好，有机会，有，哇，是要敢打，是，哎呀，不要再表演了。那两人也是在力量的对抗，因为贾瓦德呢就是往前顶，让你在失去平衡的情况下比较不能够发力。你看，刚才贾瓦德又改变了位置。李元坤最后的机会。好，这个师傅教的终于用出来了，但是感觉贾瓦德蛮耐打的。对。开始慢慢的，李元坤适应的贾瓦德的拳路了。好，还有十秒，为时已晚，非常可惜。我们就看看这场比赛必须由裁判来决定。相信这个李元坤在最后第三回合拿下来是没问题的，那就看前两回合。一号裁判28-29，二号裁判27-30，三号裁判28-30，比赛结果蓝方胜。祝贺贾瓦德
有请中国跨观音第一人刘藏元女士为双方颁奖。好，感谢李元坤。然后但是今天感觉自己状态没有调整好，然后第三局还好一点，然后第一局第二局啊感觉没那种状态，太僵硬了，然后第三局还好一点。第三局为什么状态突然又好了呢？三局活动开了，应该刚才可能也在下面没有怎么活动开，然后就直接上。2019年6月29号，由河南卫视重金打造的王者盛宴，2019武林风搏击世界杯擂鼓开战，战火重燃。16位来自世界顶级赛事组织的王牌选手逐鹿中原，在武林风的擂台上采用小组循环赛，注意捉对厮杀。历经半年的残酷鏖战，最终争夺象征搏击界最高荣誉的总冠军奖杯。赛事升级，精彩升级，2018搏击世界杯总冠军帕奇特农再度出征，中国67公斤级领军人物集结完毕，全力狙击。这是一场属于全球顶尖搏击赛事组织的行业标杆，这是一场令全世界亿万拳迷热血沸腾的饕餮盛宴。2019武林风搏击世界杯6月29号河南卫视武林风现场直播，让我们以功夫的名义见证王者诞生。好，观众朋友，这里是河南广播电视台8号演播厅，河南卫视 WL 武林风环球拳王争霸赛的比赛现场。好的，观众朋友们，接下来我们为大家呈现的是一场84公斤级的超级战，即将登场的蓝方选手 ISKA 的英国冠军，今年25岁，身高是1米89，战绩是10胜2负。我们掌声有请来自搏击王国荷兰的玛丽祖阿纳伯格。Now he simplifies for 84 kilos. Introducing first, fighting out of blue corner. Winning is 84 kilo 1. 89 cm for arms for 91 cm line. 25 years old, 10 wins, 2 loses. ISKA UK champion from Ireland. Here is Merlin Zivernon.红方来自郑州顺远搏击俱乐部，我们拳迷的老朋友了啊，也是2013年中国武术散打冠军赛的冠军，在自由搏击的道路上走的也是非常的坚定。来，我们掌声有请中国王志国。场上裁判杨继伟，比赛现在开始。No clinch, no takedown. OK, start. 1 point down. 1 point down. 1 point down.Judge, come, ready, fight! Roll forward!
好的，这是一场84公斤级的超级战。那么在开始之前，我们的场材已经向边裁示意了，红方王志国是超重，被扣掉一分。对，好，这王志国少年得志，20岁就连续拿过4年的全国冠军呢、啊。嗯，啊，包括战胜白敬斌等等，但是在武林风的第一场比赛，太硬了，对上那个亚历山大。我觉得有一段时间没有在武林风看到过王志国了，是他的状况一直起起伏伏的，一个是他有伤，一个是他的训练状态就是不是很持续，也不是很系统。那他今天碰上的这位荷兰的玛丽祖瓦纳伯格应该也很厉害，我看他是 ISK 的英国冠军。对，他有几把刷子的，他虽然身材消瘦，那他属于步伐灵活的这种对拼型的选手，他一边对拼呢，一边会用各种的一个灵活步伐，而且呢，他常年在泰国训练，他的泰式的内围技巧非常的好，有着1.89米的身高，臂展1.91米。其实，甚至他的内围技巧比一般的泰国运动员都来得好。嗯。但是呢，王志国直接跟他拼内围了。我们可以再观察一下、哦、这个蓝方的，玛丽，他在内围手的变化是很多的。那王志国呢，超重了，可见呢他的体重的控制啊没有特别理想，对，这也是反映了他的一个训练的可能强度也许还没有跟上来。是的，哦，小心，好，目前呢我们的大级别的运动员真的不多、啊、所以我们希望有更多更优秀的运动员都能够加紧训练了，哦，不然这个老外很多都很大只的，没办法打，找不到对手。包括朋友很关心的这个美丽死神啊，其实武林风我们这边都有打算安排，但是就是对手的问题也非常难挑，找不到合适的对手。是的，好，现在呢这个蓝方要用1-2直拳，他的场边是俄罗斯的教练，他用英文跟他沟通。这个大级别相对的节奏会慢一些吗？还是他们两个人就是这样的节奏？但是呢，玛丽的地砍踢很重啊，因为她胫骨很尖的，所以过去她很喜欢用胫骨去踢人家。刚刚王志伟已经中了一腿，现在两个人啦互相用腿法来对轰。王志国、王志伟一致。对对对，不好意思啊，都讲错。是王志国。啊，又被踢到了。哇，还有10秒，用几个侧踹。那这一次看到王志国，我说哇，你的白发都长出来了，可见的平常在日常生活上也有很多操心不少的事情。是的，河南卫视。好，第二回合开始。是，那第一回合呢，因为王志国被超重被扣了分嘛，所以现在要赶快把这分数给追回来。那话说去年底王志国其实有出来打比赛，他打这个泰国的泰拳好手帕瑞勇，两人就是内围的纠缠，没有太多明显的击打，打到4回合才由这个王志国来胜出。那今天呢看我们的王志国的进攻能不能再清晰一点。哦，小心，刚刚王志国已经中了一拳，两个内围的纠缠。哦，糟糕，有效果、因为对方是泰拳底的，你跟他做内围的纠缠真的是在他变成在他掌控之内的。对，七级、哦、这个很重啊，没办法恢复啊，没办法恢复，很可惜啊。所以其实赛前可以再多了解一下对手，因为对手的内围太好了，你去内围跟他纠缠，他跟你上次打的那个泰国人是不太一样的。哦，这个拳你看打中了王志国，到内围你看对方的手很忙，这个对方惯用的，用左手先压你、啊、哦，一击、又来了，先给了一拳，你分散注意力再给个西极，再看一下，就是在这个内围的纠缠当中，然后哎，你不注意，哇，好重哦。是，现在宣布比赛结果，比赛进行到第2局52秒，蓝方 TKO 对手，比赛结果蓝方胜。
祝贺玛丽，为双方颁奖。I really honored to fight here because I actually start martial arts from Bruce Lee, and you know he comes from Kung Fu culture and you know Chinese culture as well. So it's honor to fight here from where I you know started. You know I started from this discipline, this style. You know, with Kung Fu. My performance. Yeah, I got the knockout, but you know me, I always want to do more. You know, I want to do better. I didn't fight in like a year, so I think if I do more fight, then it will be more better. But yeah, I won, so it's okay. No injuries. 湘江两岸，举子洲头，流火七月，烽烟再起。中国队长傅高峰，小哪吒金鹰，中国吉祥领军中国勇士，日本、比利时、荷兰等七国精英强势来袭。武林风环球拳王争霸赛长沙站，2019年7月6号，长沙民政学院大运馆震撼开擂。咨询热线18075163381。好，观众朋友们，这里是河南广播电视台8号演播厅的 WF 武林风环球拳王争霸赛的比赛现场。那接下来我们要进入到65公斤级世界金腰带挑战资格赛的决赛当中了。我们热情的掌声，有请红蓝双方，有请蓝方选手中国蒙波栋，掌声有请红方选手中国响雷神剑刘翔明。场上裁判张鑫，比赛现在开始。两位中方选手的内战啊，对，我在赛前我就问过蒙国东啊，他本来比较担心这个法国选手卡里姆的地砍踢，但是蒙国东凭借他的一个重拳战胜了法国泰拳王卡里姆，然后他说刘翔明他是比较熟的，所以他不怕。所以他有了解，他就会有防备对手的那一招，比较能够就是制住他的那一招。是，刘晓明应该也了解蒙国东，对吧？蒙国东了解刘晓明，他应该也了解他。好，第一回合。那刘晓明呢，就是加强体能，然后用他的一个腕突的迎击。那今天呢，应该是两个人拳法的对拼。好，我们再看第一回合。借腿漂亮哦，蒙国东也知道他要来一拳了，所以就转身扣摆拳，两个人叠对叠。你看两个人前手都会刺探哦，互相碰一下拨一下，要找机会。那现在蒙国东就是想压迫刘翔明，哦，被刘翔明抓了一个防反。这个刘翔明的迎击跟防反是他的绝活，真的跟他打要很恐怖，提心吊胆。你看这个，我们的刘翔明就往后轻轻垫一下，往后轻轻垫一下就可以躲掉这个蒙国东的拳了。那蒙国东往后退的是比较远一点，第二次同样一招，接腿对上转身后摆拳。两个人现在都还找不到一个突破口，对，所有的两个人的前手都还在刺探。那蒙国东今天用了好几次转身后摆拳了，但是都没有命中。是，哦，有机会哦，他就是把刘翔明逼到了绳脚，然后刘翔明就没机会去做这个往后退的防守反击了。对，这是一个很好的方法。
让刘晓明无路可退。哎，哇！刘晓，这个蒙古东刚才闪的也蛮漂亮的。哦，这刘晓明的防反了，真的好厉害啊！哎，现在到了蒙古东要的位置了。哦，在这个位置蒙国东会是，但蒙国东还没有下定决心。对，又来了，哦，转身后摆拳，对于可能对刘晓明不要再起腿了，因为刘晓明太会接腿了。哎，哇，这个前进的突刺太漂亮了，哦，蒙国东透过距离的改变啊，来影响刘晓明的判断。对，这个是很漂亮的一个前进突刺。哎，又来一次，哇，五十秒，是，啊，提档，哇，是，哦，有点太大声了。好，这个时候按照我们的规则的话，可以有5分钟的时间，是，让刘晓明去恢复调整。其实比赛也已经这一局也接近尾声了。对，我们待会慢放可以看一下，蒙古东的这个前进的刺拳，哦，透过后脚一蹬，哦，把距离增加了非常多，整个人跟弓箭一样往前都射出去了。好，时间到，就很激烈的一局哈，啊，就是两个人拳法都很好。对，第一回合是两个人拳法的对决，对，然后呢蒙国东也尝试出了几次腿，但都被接下来，赶快转身后摆拳，但是没打到，很可惜，又被接了，又再来一次。哦，其实是有打到了，但是呢我们对刘晓明没有太大的影响。接，再来一次，就是接腿之后就一个转身后摆拳。是，没准备好吗？要准备好了再开始。是，啊，现在由这个红方的来自晓明搏击俱乐部的刘晓明对上蓝方的来自陕西问心搏击的蒙国东，进行到第二回合。哦，刚刚看到我们的刘晓明把蒙古东的拳给拍掉。哦，哇，开始我们的刘晓明要开始发功了，又踢到是不是？这个是。哦，哇，今天这个刘晓明接腿成功率几乎是100%，对，接得非常准，而且很能够把这个蒙古东的拳给拨开。是，就拳腿的处理上，你的刘晓明是优于蒙古东一点点的。现在就看蒙古东能不能用他的力量来压制刘晓明。哎，再来。哎呦，其实今天蒙国东的转身后摆拳都是太低了，对，都是打到我们的刘晓明的，不是肩膀就是腋下，是那个位置不对。但他今天还特别喜欢用这个转身后摆拳，可能是觉得好像没有命中，我就反复再试一下。是。那这个后续蒙国东可能要加强一下，他对于距离的判断，他距离判断是这个刘晓明是比较好一点点的，虽然蒙国东也不错，但是两个人一对决就稍差一些。对对。哦，又被接了。接腿。是。那蒙国东前手刺拳被拍掉，哎。刘晓明用后手的直拳来应付。哇哇，哦，两个人都一边后退啊，一边找寻能够还击的机会。你看蒙古东的眼睛都不眨了，紧盯着刘晓明。对啊，在寻找机会。是，因为刘晓明的变化很多。
是空气也都有点凝聚，观众觉得非常紧张。对，而两个人打得太焦灼了。哇，第二回合还是没有一个太大的突破口，换拳但是都没换到。哇，高手之间的对决啊，两个人彼此很了解。看一下，哎，这是一个清晰的命中。一般来说，刘晓明是比较冷静一点的，但是呢，我们的蒙国东有他的一个爆发力。今天两回合其实两个人都比较专注于拳法的对决，如果能再夹一些西法进去的话，其实对方出拳的会比较担心一点，比较不敢做动作，就像那个之前的李元坤对上贾瓦德那一场。好，比赛继续。哦，两个人拳法对拼。第三回合现在两个人的体力非常充沛。对，哇，再来一次。哎呀，这个正反架也很无奈，这个正反架对正反架很容易踢到。对，场下裁判有算第三次，好像是第三次。对，已经是第三次了。好，再这个多少会受一些影响，对，所以蒙国东的对于蒙国东的防守反踢会有点影响。对，因为他不敢再这样踢的。那个反踢稍微低了一点，那就可以了。那为什么蒙国东会稍微踢高一点？高一点是大腿部位，他比较不会痛。如果踢低一点呢，会踢到对方的膝盖或胫骨，他自己也会痛。所以踢高不小心又会滑到裆部了。对。哎，前进的刺拳，蒙国东靠着前进的刺拳呢，在三回合打中的刘晓明也好几次了。刘晓明注意一下，刚刚的前手摆拳差点丢了重心。好，刘晓明这个位置不错。到了蒙国东的手肘，哎，其实刘晓明这后手拳他真的是迎击很准啊。那王文本叫阿东的刺拳啊，多刺啊。你看蒙国东啊，他双眼紧盯着刘晓明，是但可是他不闭眼的，对，但是他可是他在出动作的时候其实是没有那么的自信和坚决的。是，好，再次有。两个人都非常了解对方，都知道对方要出什么招。对。其实两个人都还有保留实力啊，因为都不敢把这个十分的力都出完，因为怕对方有一些后招在。是。因为如果把这个力气全部使上了，很容易都挥空，然后或者中了对方的招。都保留一些变化的一些机会。哦，哇，这腿好重啊！哎，现在就看谁的拳比较准了。对。啊，越是这个时候，其实两位要这个头脑冷静。是。啊，最后的十秒钟。真的打得非常焦灼，要留给裁判来决定了。对，好，真的要看到时候谁是能够来挑战王鹏飞了。再回味一下，
很紧张，放松一下，放松一下，各位都放松一下。两位呢都是我们武林风擂台上成长起来的新锐力量的佼佼者，无论谁进入到挑战赛当中，我们都会祝福他。另外一位也是好样。裁判，29-28，比赛结果，红方胜。是的，祝贺刘翔明，也感谢蒙古东。我们有请武林风制片人、总导演于雷先生，有请陈家沟太极拳协会会长、河南省太极拳协会副主席陈炳先生为双方颁奖。这次状态的话，算对得起这次备战吧，没有辜负我的教练、我的团队，还有陪我训练的那些兄弟们。虽然说第二场输掉了，但是还是很感谢这段时间大家一起共同努力吧。每一次场比赛不是仅仅因为我个人，我的家人、我的教练，还有我所有的队友们，感谢你们。不管比赛结果输赢如何，希望我一直希望我都带着你们的动力前行的。今天的状态我感觉不是我自己想要的状态，可能还是在平时训练的东西一半都没有发挥出来。为什么呢？可能太想赢比赛了，然后因为这场比赛我做了非常充分的准备，为了这场比赛我也付出了很多，比如我孩子、我女儿1岁，然后他生日，然后就没回去，就是准备给他带请就是办酒席嘛，然后就没回去。感觉这场比赛我必须要拿下，也是给我女儿一个最好的礼物。2019年6月29号，由河南卫视重金打造的王者盛宴，2019武林风搏击世界杯擂鼓开战。战火重燃，16位来自世界顶级赛事组织的王牌选手逐鹿中原，在武林风的擂台上采用小组循环赛，注意捉对厮杀，历经半年的残酷鏖战，最终争夺象征搏击界最高荣誉的总冠军奖杯。赛事升级，精彩升级，2018搏击世界杯总冠军帕奇特农再度出征，中国67公斤级领军人物集结完毕，全力狙击。这是一场属于全球顶尖搏击赛事组织的行业标杆，这是一场令全世界亿万拳迷热血沸腾的饕餮盛宴。2019武林风搏击世界杯，6月29号，河南卫视武林风现场直播，让我们以功夫的名义见证王者诞生。